11月22日，网红国乐夫妇陷入争议，被爆出多项罪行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一位网友揭露了事情的内幕，说这位商务先跟一个美妆品牌的老板发生了关系，结果也没给人家上直播。后来品牌方的老板娘来谈合作，又被他骗了。品牌方老板气得不行，才发现不是个案，于是跟其他受害者联合起来要求维权。爆料者还说，根据各方面的反馈，这位头部网红就是电商界的明星国乐夫妇。除了网友的爆料，还有其他网友也站出来爆料，国乐夫妇的商务不光跟品牌方发生关系，还拿回扣，并且要求品牌方穿黑丝，还拿了很多样品却不给直播。他们的要价很高，但是效果很差。这种情况已经是众所周知的事实，甚至官方的小二都劝告品牌方别找国乐夫妇。商务跟品牌方老板娘的事情其实早就发生了，当时闹得很大，视频到处都是。据说受害者们已经组织起来准备维权，这位商务可能要面临法律的制裁，如果证实了可能会坐牢。现在国乐夫妇的账号已经8天没更新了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